小赛罗得到了一个魔法杖，睡觉都拿在手上。小赛罗，你快起床，太阳都晒屁股了。讨厌的妈妈，你老是不让我睡懒觉，我要把你变成小鸡。小赛罗，你整天就知道玩，你快去写作业。好烦的爸爸，就知道让我写作业，我要把你变成小狗，这样就没有人管我了。哈哈，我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坏蛋黑暗扎基跑到了小赛罗家里，把小赛罗抓了起来。哈哈，天助我也！你把赛罗和格利乔变成小动物，这样就没人是我的对手了。我这就把格利乔和赛罗的丑照发出来，只要没有人给他们光，他们就永远变不回来。在东会逢人生杀，我列阵在西时窥美泥沙，我列阵在南是心底越发，我列阵在北镇长城无涯，夫前空为友看长安。